这名黄衣女子呢姓吴，她的身份还是一名海军少校，毕业于国防大学资源管理及决策研究所。而坐在 BNW 车上的则是直觉所的上校所长赖志明。这位赖上校明明已经结婚，却小他17岁的吴姓女学生发生婚外情，两人甚至还在桃园共筑爱巢，大谈不伦恋。就在赖志明的细心照顾之下，学生兼情人的吴女呢，不但能挂名论文的共同作者，赖男甚至还动用关系，让吴女顺利录取了清大博士班，希望她的毕业后能重回国防大学，抢下一席教师资格。而且更扯的是，赖志明除了和学生大搞不伦恋之外，知情人士透露他的操守啊也是大有问题。因为赖志明还疑似利用学生当人头，福报研究经费，再装保持囊。据了解，早从多年前开始，只要赖男取得国科会的补助，就要求学生要缴回一半费用，美其名是当作公账，实际上都被赖志明拿去抽烟啊、买便当啊，甚至买了自家使用要价上万的电脑椅。夸张行为让师生都看不下去，透过脸书社团靠北长官投诉，不过校方却始终置之不理。爆料人怒批。赖志明贪小便宜，还把校园当后宫，希望军方赶紧介入调查，好好整顿国防大学的机密。